提起成龙的快餐车，令人印象最深的一定是片尾他和宾尼的打斗场面。这个宾尼外号叫喷气机，是世界格斗冠军，虽然身高只有1.6米，但是实战能力非常可怕，职业生涯63胜0负，超神战绩保持了20多年。他最让人害怕的必杀技是转身腾空后踹，用动作影星上格云顿的话来说，你可以忽略宾尼的拳头，但是一定要小心他的必杀技，他的一脚可能让你再也站不起来。在飞龙猛将里，他就曾用这一招打晕了元彪，所以为了成龙的安全，交手前武指专门给两人进行了动作上的编排，主要针对的就是宾尼，因为成龙一旦受伤，剧组就要停工，可等到开拍，事情就变得不可控，因为宾尼是职业选手，成龙觉得他身体素质肯定不错，所以在拍摄宾尼被打脸的特写镜头时，成龙基本下的都是重手。因为港片的打戏更加追求拳拳到肉的真实感，这就导致刚拍完第一条，宾尼的脸就开始红肿，第二条拍完，脸上就不得不敷上冰块。And when he hit me, I mean, he truly hit me, boom, and took me the other side. And so I had these six Chinese guys had something here, so when he hit me, they would pull me the other way. And I said, these guys are pulling me. I said, get some meat behind it because he's still hitting me hard. 宾尼虽然饰演的是反派，但是作为世界格斗冠军，一直被打，怎么能服气？于是到最后的决战，他就使用绝招，一脚把成龙踢飞了出去。虽然成龙胸口垫了护垫，但鼻血还是当场就流了下来。这一脚不仅踢懵了成龙，更让工作人员十分恼怒，全部恶狠狠地盯着他。I hit him so hard with a spinning back kick, he went flying.and he was trying to breathe. I mean, I knocked his air out, and now everybody ran over there. And then now they look at me, they had this mad look like, you know. I said, talk to him about hitting me. Yeah, this guy's hitting me. You know, he's hitting me just as hard. 就在这时，成龙竖起了大拇指，称这才是他想要的格斗画面。而这段也因为太真实，成为美国《黑带》杂志评选的十大教科书式打斗的第二名，仅次于猛龙过江、李小龙和罗里士的对决。所谓不打不相识，因为成龙的率真，两人结下了深厚的友谊。接下来的打戏，两人也很是默契，每天鼻青脸肿的来，然后又鼻青脸肿的收工。而这部电影除了打戏狠，在投资方面也是相当阔绰，花费几千万在西班牙的巴塞罗那进行实地拍摄，目的就是压新艺城一头。60-70年代的香港影坛以嘉禾和邵氏两家独大，几乎所有的影片都出自这两大巨头。但到80年代，新艺城异军突起，靠着最佳拍档连续两年登上香港票房冠军，一时间风头无限。嘉禾在本土市场被压得头都抬不起来。到了84年，嘉禾也不想再坐以待毙，直接拿出杀手锏，七小福的铁三角、洪金宝、成龙、元彪三人与新艺城互相抗衡。三剑联盟，无所不能，攻佢上路，攻下路，分进合击。为给观众带来新意，剧组跑遍了香港找拍摄地，可根据当时的规定，很多地方都不能拍摄，而香港有特色的地方就那么几个。于是一咬牙，剧组决定前往西班牙，但拍摄成本也是成倍增加。像成龙和元彪在一个广场滑滑板的镜头，就是剧组专门和有关人员协商空出来的。还有电影最后出现的欧洲古堡，那也是有上百年历史的文物。眼看着剧组每天都在烧钱，嘉禾也挺不住了，于是他们换了一个办法，既然来都来了，给成龙拍一套写真再走，既不浪费好风景，还能赚点外快。嘉禾这个做法一下压中了诀窍，成龙的写真集上市后直接卖到了断货，甚至到了一本难求的地步。尤其是在日本，卖得最快的不是硬盘女神，而是成龙大哥。仲唔摊开架车？我冇锁匙啊，跟住唔落嚟推佢。你落嚟推俾我睇下。
在钱得到解决后，剧组再请演员也十分舍得花钱。出演女主角的是罗拉·方娜，是热情似火的西班牙女郎，也是79年的选美冠军，在电影里宛若精灵，美得让人移不开眼，到如今依旧是成龙电影里的最美龙女郎。唔好嘥时间，不如讲清楚，你今晚边个上先啊？我冇所谓噶。影片中饰演飞车党的混混也不是简单的人物，因为妆造的原因，可能很多人都没看出来，他是有着亚洲第一飞人之称的柯受良，曾驾驶汽车飞越长城和黄河，是特技领域的领军人物。可能你还是没印象，但是你一定听过他唱的歌。我不做大哥好多年，我不爱冰冷的传言。片中很多精彩的飞车镜头都是由他设计完成的，像是广场上展示的机车特技，还有成龙驾驶快餐车飞越公路，其实都是他。1984年快餐车上映后收获2000多万的票房，虽然还是没赢过同年新艺城推出的最佳拍档三，但是在海外市场，快餐车还是让嘉禾狠狠赚了一笔，只是日本就20多亿的日元，而快餐车也成了成龙第二次闯进好莱坞的敲门砖。我妈叫我乜嘢都可以做，但是不可以打交。那你阿妈冇叫你不要在这搞搞阵咩？有，不过我唔记得咗，我而家翻屋企。我唔会打你哋嘅，我走啦。最后再放一个小彩蛋，影片中成龙从二楼跳下，元彪紧跟其后，但老板撤走雨棚，他却摔在了地上。其实真正跳的人是钱嘉乐，因为设计的动作是屁股着地，而元彪作为三大主演之一，还是要确保不要受伤。其实看花絮，成龙在完成这一动作时也很危险，因为失误多次摔在了地上，而他却要反复跳很多次才能确保有一条成功。不愧是从头到脚全是伤的龙叔，这种敬业精神着实让人敬佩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，还有哪些想要了解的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我衰佬啊，佢连底裤都系唇膏印噶。冤枉系老婆，你睇清楚啊，条底裤唔系我噶，系女装噶。咁点会着喺你身上噶？我着错咗啫嘛。我要打死佢，我要打死佢啊！喂，啲宝门系我哋噶。唔好阻住我。你指住你嗰边，我哋咪唔阻住你咯。放手。